哎，兄弟姊妹平安。平安。哎，是吼，因为我足少来基督会，系我家己承认啦吼。因为我下班的时间足晚，所以真少来基督会。啊，今仔日来甲大家分享吼，感觉有一撮歹势啦吼。但是因为我若总要开讲吼，台语做连断，啊，若要分享吼，可能无法度，嘿，所以可能大部分的时间会讲国语哈，不好意思。我们在分享之前，来请各位来祈祷。我们天上的父，我们感谢你，因着耶稣的爱，我们聚集在这边。主啊，求你的圣灵这个时候降临在我们当中，让我们听的、说的同蒙益处。我们这样祷告、感谢，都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咱进来底有人无捌我无？慧茹，伊话讲够有人唔捌我。嘿，第有一届，我会记有一届吼，开。迄个开小组长会议的时阵，牧师就讲，咱中间迄阵是含社青的部分，所以阮含约束啊团体佮青少年做开会。牧师讲，到尾到大家有啥物对教会有啥物要建议的所在，吼，比如讲你伫外口有看到啥物好诶，要来建议的。我讲牧师，我伫新娘教会已经无十冬啊，十冬半吼，在新营教会五十年，从生出来到现在，我十冬啊，我。除了去台读大学四冬以外，拢留伫新娘教会，所以可能知的就是咱新娘教会的部分啊吼。所以虽然你教会这久的时间吼，我必须讲，我们教会一直在增长。我们教会最近来了很多新的人哈。今天那个我很努力的记了吼，芝玲啊、明谷啦哈，还有那个慧能，记住他名字，然后把关系都弄清楚了，结果他们都没来。我本来以为慧茹哈，含慧能是可能是姐妹啦，嘿，家己计较，我咧想，因为我嘛是慧啊，哈，所以我以前我会记阮老板哈，因太太叫做慧美，所以阮老板就讲，我即卖老板讲，迄名内底哪有慧啊，是美拢猜其他名，哎，真的哦，那好像很容易就会有慧跟美的出现啊，但是都是因为有这些字，我们很容易把名字记住了哈。那我自我介绍完了哈，我再来就是邀请那个慧茹，好，慧茹到我们的社青团契，我们这礼拜来有组会，因为我们不是在大家参加基督会呢，我们最主要的就是我们能够加入一个团契，加入一个小组，你就会有一个归属感。更重要的是要参加礼拜天的主日崇拜，这个是有一天你成为基督徒之后，这个就是非常重要的。好像哲慧他有。因为社群力的关系，所以礼拜早无法度参加主会。但是哲慧他一来教会，就是礼拜六晚上参加我们社青团契，然后礼拜三来参加祷告会，这个很棒哈。所以一旦欢迎慧茹，慧茹，我们这礼拜六社青就有聚会在五楼八点，哎，先说功德之类的。两个礼拜一次嘛。两个礼拜一次，嘿，对吼，牧师娘比我更加清楚。两个礼拜一次，嘿，而我们单周是小组长训练，双周是社青聚会。那我们在中上个礼拜有一挂人有买课本，有先读过无？读过人举手？拢无？哦，有两个课。好，我们好，没关系，有看过就好，嘿。那我们下一次是荣凯长老哈，我们在聚会之前，我建议大家先看一下，先看一下那个课本的内容，这样若总共来讲的时阵哦，很快就把那个讯息吸收进来。因为讲的时阵，拄啊，那个牧师娘讲，干要分课本落去啦，我唔免啦。你分课本的时阵哦，因为我无照伊讲啊，所以讲的时阵佫听安尼会混乱，所以我们不用看哦。那离分用进前，我要先问一个问题，以前。古早以前，恁伫电火条顶悬捌看过迄个福音传福音的句子的人举手，吼，安尼看会出来吼，大家上少年的讲伊捌看过，上面写什么？天国近了，好，古上面。耶稣爱你，古上面。干嘛看过？信耶稣得永生。得永生，嘿，古上面。世人都犯了罪，干嘛看过？有。那对一个无信主的人吼，慧茹以前捌看过吗？你看到天国真的有啥物感觉？条都歹写字，无你弄着电话条，天国就近了，是安尼嘛？但是你如果看到说，比如说信耶稣得永生，可能那是迷信教，因为你知道吗？伫全台湾的基督徒有偌济人？
一百个人几个？连天主教徒加起来，基督徒跟天主教徒加起来，全台湾有几多少比例是多少？一百个里面有几个？三个。这三个还是连天主教啊，基督教跟天主教加起来三个，所以就是有九十七个人，就是一百个人里面有九十七个人，唔知点会条顶我爱上面数，看到天国进了哦，啊，上面天国进了是叫阮交通号志嘛，叫阮骑车的司机嘛。这可能还可以接受啊，信耶稣得永生，爱的基督教一个人信耶稣得永生，但是想到世人都犯了罪，所以人家拍摄，我一直功利，因为其他人可以了解那个罪哈。你以前有看过吗？你什么感觉？没什么感觉啊，犯罪，我哪有犯罪？啊，会搞不清楚说为什么会讲犯罪哈。那在那个。如果说日后你也家己开始看圣经的时阵哈，伫个罗马书，尤其是罗马书哈，罗马书的3:23说，世人都犯了罪，世人是只有你跟我吗？不是，世人是说是什么？所有的人，所有的人都犯了罪，亏欠了上帝的荣耀。奇怪哈，为什么？哇，你信基督教了哈？想到世人为什么说世人都犯了罪，亏欠了上帝的荣耀？来，刚刚回了，你话有无？常常说要认罪悔改，尤其你若有一天来参加迄个纪要整理班，准备要领洗礼的时阵，村务长就会甲你问哦，你是安怎要来信基督教？你最好那时候的答案，第一个就是因为我认罪悔改，心谢体呀哈。村务长老都会问你为什么要洗礼？因为我们都犯了罪，我们要认罪悔改。好奇怪呢，来到教会为什么大家都说我犯罪？安哥，你跟我讲。好，我问一下啊，我们在座下面的人说没犯罪的人举手。大家都犯了罪，跟我们抓乖？没啊，是怎么奇怪？犯了罪跟我们抓乖，到底是犯什么罪？如果说我们基督徒口中说的不是法律上的罪，那这个罪是什么？我们来看，今天要来看一看哈。好，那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圣经，大家有带圣经吗？我们来看一下创世纪的1:26，我们要从创世纪是第一卷书哈，那么的是对整个宇宙的起头来看，创世纪的1:26，我们先来看神怎么来造人，上帝要怎么创造人？1:26，都翻到了吗？都翻到了吗？好，我们请那个和合本的哈，手上拿和合本的来念哈。神说，我们照着我们的形象，按着我们的样式造人。好，停。什么是神的形象跟样式？多少人知？形象跟样式。那人怎么创造出来？神说，我们按照我们的，现在说我们是复数，为什么？因为我们信的是什么神？三位一体的神，所以他在原文里面是复数哦。好，所以我们常常讲神，其实所以我们是一神教，可是我们是三位一体的神，所以在这边是复数哈。我们要照着我们的形象跟样式造人。什么是形象跟样式？我还记得有一次哈，我社青的快乐，有一次在社青聚会里面有看到那个《生命记》4:15，就是要哎那个以色列百姓要进入迦南地之前，摩西有没有进去迦南地？没有嘛哈。所以无入去，不过有那鼓励在以色列百姓啊哈。他有一次，他那个摩西就对百姓说，在门天呐，我念的哈。摩西对百姓说，耶和华在何烈山，何烈山的西乃山哈。耶和华在何烈山从火中对你们说话的那日，你们没有看见什么形象，哈。他说，唯恐你们败坏自己，雕刻偶像。所以咱来。教会从你的会，你的哲慧，你来教会多久了？你之前去民族教会，断断续续哈。第一次来教会的时候，你们发现不太一样，为什么只有十字架，没有像一边就是一般庙宇，还有一个什么神明？来教会就有十字架，基督教的神在哪里？告快，没快哈。那所以在这边呢，摩西有对百姓说。为什么神从火中对那些百姓说话的时候，你们没有看见什么形象？因为人很软弱，你哪好一看就上面顶个干那自己雕刻偶像，有没有？所以有一，我顶个下请你讲这阵，瑞兆的甲我问，慧仪，
没有什么形象。那为什么在创世纪又说神说我们人是照着他的形象跟样式造的？到底什么是形象跟样式？好，我们来看一下，在这边神说的形象跟样式并不是指人的外形，不是说我们人是照着神的外形来造的。神的形象就是说我们跟神一样有理性、有思想、有感情、有创造力、有自我决断力，这个就是神的形象。那什么叫做样式？就是说我们在灵性上可以跟神有心意相通，能够顺从他的旨意。所以这表明说神非常的看重人。上帝你做我们人的时候，你看我们从那个创世纪开始，前面第一章第一天、第二天、第三天到第六天，神创造每一样东西，创造天地啊，创造什么鸟兽啊，神看每一样都是什么，都是好的，对不对？都是好的。每一天从第一天到第六天，甚至创造人，全部都是好的。那当我们造人的神造我们的时候，你看还是特别照着他的形象跟样式造的。所以神非常的看重人，就是要我们跟他有一个很亲密的关系。要不然他怎么不把动物，不把一只狗照着他的形象造？没有啊，好，只有我们人是照着神的形象跟样式造的。所以最起初神创造我们人的时候是圣洁，没有罪的，完全没有罪的。那但是我们在知道说我们在往下看的时候，事情就不妙了，起了很大的变化。那我们再来看一下说，当我们人犯罪堕落之后，在灵性上马上跟神，我们再等一下看那些经节，马上在灵性上跟神就断绝。其实在我们前面在看创世纪的时候，我们在看前面，哦，好幸福哦。其实我们现在不能，有时候我们在看创世纪不能用现在来想当时。那个时尊哦，生活是就是很无忧无虑，在那个伊甸园里面哦，那小公一出那波等西哦，阿波等闹，那个都是我们现代的。反而我们常常被捆绑啊，吼！我老板今仔日回来念尔，去出差回来讲，那我去看别间店，拢做好，恁两个拢定坐遐划手机，哈，我都互念嘛，哈。所以有时候那个其实我们看似好像很先进的东西，其实对我们是一个很大的捆绑，我们都不知道。其实，在神创造人的时候，那时候的人真的是最幸福的，无忧无虑，哈，无忧无虑，因为那个时候人是没有犯罪的。那我们再来看一下那个创世纪，创世纪的第二章。在创世纪当中，一开始在第二章我们就用到亚当跟夏娃的故事来说明说人在犯罪前跟后的差别在哪里。我们来看一下创世纪的第二章第十五节，都翻到了，创世纪的第二章第十五节，在这边说上帝创造人之后把人怎样安置在伊甸园，叫他做什么？看守园子。好，叫他耕种啊。我这不知是对这个版本下出来，叫他耕种跟看守园子哦。但是在第二章的十六节到第十七节这边，上帝有命令他，命令他说什么？园子里任何都可以吃，只有什么？分别善恶的树上面所结的果子可不可以吃？吃的会怎样？会死哦，当天一定死亡。我们要注意说，人其实被创造的时候，神是给人有自由意志的，你可以选择的。好，所以神有告诉他说，你什么都可以吃，只有这样不可以吃。像比如说你跟我们家的时候，我们有跟他说，这会烧哦，你不可以去摸，敢会跟他说这样？但是小孩有时候我们会不会去摸？还是会去摸。我但现在甚至大人说好，让你摸看看，你就知道说那不摸钱。所以有时候我们在知道神在当初在创造人的时候，就是有给人自由意志。等下自由意志我们在后面我们再讲，再特别再讲一下自由意志。那我们注意到神创造人是给自由意志，所以当神给人所有的一切，创造天地万物啊，让他管理空中的鸟，地上的那些走兽，海里的鱼，全部都是给他都好管的。咱今个管那侪，无啦吼，咱进来当管，咱囝，咱要囝袂定，要搁予咱管的吼。他在那边，他有这么大的一个生活的空间，那神给他这么大的权利。可是我们看看哦，神只有要求他不可以吃善恶
善恶果，善恶树上面的果子。可是啊，怎么办？那个善恶果看起来好不好吃？好好吃哦，哈，吃了又怎么样？蛇跟他说：“你若吃了，你就变作巧的，我讲你就交上帝同款，跟上帝一样，跟上帝一样行。”哇，那个人哈、哦，本来是很单纯的人，听到了，心肝就开始瞄哦，真的吗？是安尼吗？哈，啊，敢是安尼？能够看哈、哦，他真的有没有吃的？受了蛇的诱惑之后，再下来吃的哈、哦，吃了果子之后，有没有当天死亡？有。什么死了？灵性上死了。神在这边讲的说，人你当天一定会死。这边死不是肉体啊，家里要求一个白雪公主哈，加毒苹果料的昏气啊，不是啊。他这边讲的是人的灵性当天就死了，死了什么变化？他们跟上帝的关系就破裂了。所以我们在看到创世纪的第三章，找一下第三章的第八节到第十三节这边，他说人吃了禁果之后。他们有没有害怕看见上帝？上帝来了哈、哦，那个圣经上面写的很非常的跟我们现在天气很像哈、哦，天凉的时候，上帝来到伊甸园，要存讲亚当夏娃哩你对，上帝敢唔知你对？知道哈、哦，就他们躲在哪里？躲在树林里面呢？为什么躲在树林里？没穿衫啦，真没穿衫，你感觉出来唔敢哈？因为我们现在有羞耻心，那时候我们想说，那有羞耻心有什么不对吗？告我上面不对，给他更小，告上面不对，这边就是一个很大的点，我们要把它想清楚。即使在他们犯罪之前，需不需要穿衣服？唔免啦吼，免想讲即卖吼羽绒衣真正拍折偌济钱，爱穿啥物色的吼？我想我今仔要来，我想讲我今仔唔知要穿。今天是要穿毛衣呢，还是要穿黑的，还要穿什么？咁着烦恼，今天要穿什么色的衫？唔免啊。迄阵咱若穿过是迄阵吼，咱若无穿衫嘛，感觉足自然的吼。虽然身材无介好，咱嘛是感觉足自然的。可是就是因为犯了罪之后就有羞耻心。为什么会觉得羞耻心？就觉得不好嘛。神造人的时候有没有让你觉得不好？没有啊。神造人的时候是圣洁无瑕的。结果他就是因为吃了善恶果，他真的是吃了善恶果，是因为那个善恶果嘛，是因为他不顺服神，所以他吃了之后犯了罪，他就灵性就跟神切断了，所以他才会觉得说啊，我做了不好的事情，才会有羞耻心。安尼大家对他的羞耻心有一个重新一个认识哈，那个并不是说啊，那有人今晚来想讲，本来都爱穿衫，无穿衫敢会好歹，敢会歹势？那个时候没拍谁，因为那时候人是圣洁的。在这个时候，除了这个以外，开始人就开始推卸责任了哈。盖基利希尊，我们如果以前读创世纪的时候，那个神从亚当的肋骨取一只出来造夏娃之后，亚当说：“这女人是什么？骨中的骨，肉中的肉，多爱她。”这个今嘛上帝来告诉讲。拢是伊，上帝，你做迄个女人，甲我做迄个某，拢是伊害的。那上帝说：“哈，夏娃是你吗？”夏娃讲啥？上帝拢是你做迄尾蛇，嘿，都是蛇，都是因为蛇。你看，在这边人开始怎样互相推卸责任？你看这个罪有多严重？当你吃了那个善恶果，吃了犯了罪之后，你开始有羞耻心，因为你原先没有。原先很好的，你现在变成不好了，你觉得有更小？哎，这么更小的，干嘛不好嘛？现在开始怎样？人互相猜疑。我说是你哈，我说讲不是呢，不是我，可能是春菊。春菊讲不，不是我哦，可能是什么啦？开始推卸责任。所以我们知道说，当人犯了罪之后，你看起了多大的变化？这是犯罪前啊，这是人刚被创造的时候跟犯罪之后差别差这么大。那我们在这一段的经文里面，其实最主要也不是在讲罪的来源是什么，在这段经文最主要让我们来看到说，我们现在的人在我们的世上生活，就是像这样子，当我们跟神没有一个和好的关系的时候，这个罪常常就会辖制我们。那我们今天现在看的是创世纪，我们再来举圣经，再举几个例子，比如说我们刚刚讲到摩西，有没有摩西他那时候在那个埃及当王子啊，他看到以色列人被
被奴役，心里面怎样，好难过、哦、所以神用呼召他说，他要把这些以色列人哈带离开埃及，有没有辛苦？很容易带吗？不容易带哈，还甚至于神在那边降了十灾，有没有？好不容易才把以色列人带出来，你知道带出来有多少人？带从以色列人离开埃及有多少人？圣经上写多少？60万嘛哈。那通常我们圣经上面写的人都是20岁以上的男生，哈，所以实际上可能1-2百万人。你要想说摩西要带这么多的人离开埃及，要不要？是不是很容易走出来？我们经过，我们开一个很大的神迹是什么？要过什么红海？有没有？最近有一个电影《出埃及记》啊，那虽然那里面的内容跟圣经不是很相符，但是在看那个电影，我是不看了哈，我有听说。但是在那个电影里面，我们可以看到有很多在那个，尤其是过红海哈，过红海的那一幕里面，是真的是触目惊心的、啊、哈。我们真的是看到神大大的神迹在上面。你要想说那些以色列人亲眼看见神在他们身上做的，把他们从埃及被奴隶的地方带离开，要应许他们要进入迦南地。刚刚要进入迦南地的时候就怎么样？开始抱怨，有没有？本来刚出来的时候还很感谢神，一进去迦南地就开始把人的那种罪性就开始出来了，开始说，咋啦？这我嘛老李下得喝，无我嘛够厝通住，无我嘛够有啥物通个食，无我嘛有水通个啉，就开始抱怨。甚至于在摩西吼去西奈山的时阵，他们在山下自己说什么？啊，啥物老金啊？那个春菊吼，可能有戴金戒指吼，还是婷婷，你可能有金项链了吼，都拿来做了一个什么？金牛肚来摆啊哈。所以你就要知道说，当神这么爱他们，把他们从那边从埃及地造出来的时候，这么多的神迹奇事在他们的身上，他们亲眼看见了，亲眼看见。就进去迦南地之后，人不不不，对不起，进去旷野之后，刚一进去，他们遇到困难，人就开始抱怨，开始犯罪，开始为自己做偶像，你知道吗？当你犯罪之后，神就要惩罚你。所以其实你们知道从埃及走到迦南地走路了哈，几天走会到？从埃及走到迦南地要走几天？11天，11天就走会到。那个人走多久？40年，走要40天，30几年，走了快40年。在40年当中，这些当时20岁以上的这些人，除了约书亚跟加勒之外，全部都在这个时间内都已经死掉了，甚至于连摩西有没有进去？没有啊，摩西也没有进去。那天买了一本那个圣地旅游的书，那还有在那个尼波山上，下面还有插一支那个杖，摩西的杖，在纪念他没有进去到迦南地。所以我们知道说罪其实严不严重？严重啊哈！当我们得罪神，罪的时候很严重。但别怕哈，我们后面还有那个可以告诉我们怎么样赎罪哈。那我们再来举一个例子好了，大卫啊，我怎么把大卫讲出来？为什么？在我们在那个以色列的历史里面，我们觉得哪一个王？我们觉得哪个王最伟大？刚刚讲的答案呢？哈，讲谁？大卫哈，我都有在想呢。我那时候在问这个问题的时候，说马英娜公把老妹安怎？所以我就想，那些最伟大哈，万一讲所罗门的话，还是讲西西家，我就完了哈。是大卫伟不伟大？你们知道说，我是说在以色列人的心中，他是一个非常伟大的王。甚至于现在的犹太教哈，犹太教是信什么？知道吗？犹太教跟基督教差在哪里？犹太教耶稣跟有信耶稣的嘛，就是犹太教没信耶稣。犹太教不信耶稣啊？为什么不信耶稣？他们也是信上帝哦，跟我们一样信上帝哦。但是他为什么不信耶稣？因为他们本来期盼耶稣就是他们的弥赛亚，结果耶稣出来传掉几年就被挂在十字架上，3年。撒旦本来是以为他可以来做弥赛亚，来帮助他们建立一个像大卫，像他们的历史里面他们的祖先大卫一样建立那么大的王国，结果没想到3年就啊，叫我定你十字架，啥呢？跟谁弥赛亚？对你来讲，敢是
是啊，所以到现在犹太人不是犹太教的那些犹太教的信徒，他现在还在等弥赛亚的出现。所以你要知道说，大卫在犹太人的心中，就是犹太人就是以色列人了哈，在他们的心中是多么重要的地位。但是这样一个伟大的一个君王，他有没有犯罪？有犯罪哈，他杀了很多的人，而且还做了不好的事情。所以在神惩罚他的时候，他虽然后来建立一个很大的王国，很做好起来哈，版图也很大，可是他要为上帝造圣殿，上帝说怎么样？不可以，不可以帮我为我造圣殿。你要想大卫哈，其实他心里面他一直很想为上帝做一些什么，可是因为他犯了罪，流了无辜人的血，还做了很不好的事情。所以我们如果日后我们读诗篇的时候，我们读到很多的悔罪诗啊，都是大卫写的哈。所以我们知道说，其实我们在往后看的时候，当我们犯罪的时候，我们就要认罪。所以我们在诗篇里面看到很多大卫所写的悔罪诗。那我们刚刚举的都是圣经里面的例子，那我们现在来开始要讲我们自己咯。好，那讨论讲圣经啊，今嘛要讲咱家己啊。我们，假如在看电视的时候，应该有一些印象。我们看，捌看过迄个宫格，我记得是一个好像厨具的广告，什么广告，还是卡通里面，就是你今天要做一个决定的时候啊，常常你的肩膀上面一边会出现一个天使，另外一边会出现一个什么恶魔，一个小魔鬼撒旦，有没有那种？发觉迄个啊，揢一支，拿一支拐杖。常常咱们想要做决定一件事情的时候，常常都是一边是天使，一边是魔鬼，有没有？为什么会出现天使跟魔鬼？当你听了天使的话的时候，这件事情做起来 OK， OK。但是如果那个撒旦旁边一直跟你说，买啦，会唔通啦？你若准讲吼，桥倒歹时阵哦，哇，紧，迄个红绿灯哦，你进红灯右转。无警察，你甲弯过我去。那个时候，我在常常骑摩托车的时候，我都会觉得上帝那个圣灵在跟我说：“陈慧仪，你不可以红灯右转，不可以红灯右转。”就常常会有一个声音出来。其实我们在我们的日常生活里面，我们会发现，我们其实很多的事情就是这样，在面对一件事情的时候，常常我们就会在那边思考啊，要做唔做，要做唔做，迄个唔做吼，大部分的时阵是你无应该做。阿姆哥，你搁做想要做，就像那个善恶果一样，要吃还是卖吃？我吃一嘴那就袂歹，所以就是因为这样，当你听了撒旦的声音的时候，我们就犯了罪，就得罪了神。所以我们现在来看一个经文，我们来看一下保罗在罗马书的7:14-24有讲。罗马书里新约哦，那罗马书的7:14-24。这边有说到人的景况，都翻到了吗？罗马书就是在四福音书后面，就是使徒行传，使徒行传后面就是罗马书，保罗的第一封书信，就是在圣经的目录里面的第一封书信，罗马书7:14-24。但是我们没有要读全部啊，我们从18开始到20，都翻到了吗？我们从18-20，好，请。我也知道的律法是属乎理，没有良善，因为立方的世界由得我，对吧？看18-20，因为我个底是，因为我属公我嘛，知道在我里头就是我肉体之中没有良善，因为立志由在我的我，只是行出来由不得我。故此我所愿意的善我反不做，我所愿意的恶我倒去做。好，读完了吗？到二十节读完了。若我去做所不愿意做的，就是不是我做的，乃是住在我里面的罪做的。好，到这边了。那其他的我们回去看，我自己回去看罗马书的7:14-24，改了一段。那我们刚刚读的那个经节啊，因为我自己这文丁文下来是下现代中文译本的，我再念一次好了，我再写现代中文译本。他说我也知道在我里面就是我本性里面没有良善，因为我有行善的意愿却没有行善的能力，我所愿意的善我偏不去做，我所不愿意的恶我反而去做。
如果我做了我不愿意做的，就表示不是我做的，而是在那我里面的罪做的。哇，叫波罗安尼讲吼，安尼咱感觉咱像活在绝望当中啊吼。那在想，我想要去做，阿哥都无法度行善。本来我不想做恶的，可是我里面的那个声音一直叫我去做。这样看起来好像我们在活在罪恶当中吼。其实在这一几节的经节里面，是要反映说我们基督徒跟罪恶的征战。所以我们在这边看到说罪，其实最大的来源是在哪里？是在我们的人心。是在我们的心里面，只是我们人误用了那个自由意志。我们能讨完亚干九宫的自由意志，好，就是说我们人用了误用了神给我们的自由意志，所以我们就扭曲了我们跟神的关系。那今麦来讲这自由意志吼，为人的讲，明明迄张树啊，迄都未价值，啊是安怎上帝的讲，掉迄、那个。善恶树上面的果子，比如说我们现在的苹果，那总共掉在青森苹果里，日本的青森苹果，做好吃啊，做大粒，佮做香的，你会不会想说，啊、我来当嫁一嘴，你知道吗？那明明就不能吃啊，那上帝你为什么做那个那边给我？欸、你都卖我自由意志的呵。那神有没有让我们把我们造成机器人？没啊，他让我们能够选择啊。那我在一个注释书上面有特别举了一个例子，讲到这个自由意志哈。比如讲，咱即卖有一个主人啊，吼，咱知影着啥？魔刀遐间有一个鳄鱼大王。好，鳄鱼大王，今天你去那个鳄鱼大王那边，去马豆去参观那个鳄鱼池，遐徛一个牌仔伫遐讲，内底有一千只鳄鱼，不要靠近。吼，安着行，啊行去遐啊。哎，咱无看到啊，敢真正有吼？脚甲伸去看卖啊嘞，伸去看卖啊嘞，可能镜头都无去。所以你知道这个自由意志就是说，今天主人跟你说这里面有一千只鳄鱼，不可以靠近，不可以下去水里面的时候，他有没有让你选择？你可不可以选择不要下去，站在那边看就好？还是可以选择讲我脚伸去看麦啊，看，咁真正有一千只啊，佮看袂出来，脚甲伸去看麦啊。如果你伸去脚，伊个镜头去有食的，啥物人？谁的错？伸进去的人的错，到老叫你伸去，无嘛。所以你知道那个自由意志跟这个就是意思是相同的。其实神有没有告诉我们说不可以做什么事情？有，但是他让我们选择你要不要去做。当你去做的时候，你就是犯了罪。但是神也可以，你也可以不要去做啊！啊，你不要去做，你活在神给我们的一个规矩里面，哈，神在神的话语里面，其实我们也可以过得很自由。那为哪公？现在如果去信基督教，如果洗礼了，像很多事情都不能做，很多事情不能做，你觉得你觉得信上帝很不自由吗？其实很自由，觉得很自由，因为那只要那个不好的事情，你不要去做就好，因为神其实给我们一个很大的空间，神给我们很多都是好的，神赐给我们，你只要跟神求，神赐给你许多的恩赐，神赐给我们都是好的，我们什么不可以去做，就是不好的才不能去做。好，但是神会给我们自由意志的，让你去选择。好，因为他不要把我们变成机器人，或者真的做机器人的话，哈，做啥的做啥嘞，都没有，都是按照神的规矩，那真的是就没有意思了。因为其实神要把我们创造是怎么样最好的，好，神把我们看作是好的。所以我们在这边，我们就知道大概知道一下什么是自由的意志。那我们常常就是因为误用了神给我们的自由意志。我们常常违背神的旨意，当我们跟神的关系破坏的时候，我们跟上帝中间就要开始有距离，我们的和谐就已经分开了。那在我们的心思跟我们的行为上面就会偏离上帝的旨意。那我们千万不要小看那个罪的力量，不要想说啊，我的课我自己都有法度，有时候真的是有时不是要说有时候啦，靠我们自己是真的没有办法。那我们也不能说啊，我反正我的很轻的罪啊，但是我们不能看罪的大小，罪没有分大小啦。比如说你可以说谋杀比仇恨严重，都严重吧。昨天我本来举了一个例子不太好，我说黄正你帮我想一个有没有什么举例，他说抢劫比贪念严重。对啊，抢劫你有贪念的时候顾来跟起，你只要有贪念，你下一步就是可能会做一些不好的事情。所以我自己跟他说，妈妈，我的虾抢劫比贪念严重，好，赶紧围起来。
抢劫比贪念严重，所以其实我们不能轻忽任何一种罪，袂当讲啊，这个罪我得安怎尔吼？比如讲啊，我得啊，暂时甲起来安尼待咧尔。好，那种你小看那种小罪啊，其实在神的眼中就是罪，哈，不是没有那个什么罪较严重啊，是嘿。然后我们不能够常常有很多的借口，讲啊，那个都是谁？撒旦叫我做的，那其实不是我其实是无想要安尼做，那种撒旦叫我做的啊，还是说我里面的罪都是叫我做的啊，还是讲吼家己找足侪借口要逃脱，要规避这个罪？我们没有，我们必须要自己去承担。如果是我们自己的，我们要勇敢的去面对。当我们勇敢面在神的面前，勇敢面对我们的罪的时候，神就要赦免我们哈。尤其是我们。刚刚讲到这么多，那我们就想说怎么样解决，其实怎么样解决是爱你下一刻啦。但是我跟牧师说，牧师我一定要，我最后还是要结局，我不能让大家带着罪回家，所以我们后面还是要稍微讲一下下一刻。所以呢，我们知道说其实我们每一个人刚刚说没罪啦，你要去吗？每个人都不敢举手，因为怎么样，我们真的是在神的面前，我们是一个罪人。那我们是罪人，那怎么办呢？怎么办呢？不要担心，因为神曾经应许我们说他要差遣圣灵在我们的当中。我们知道说神为了我们的罪钉死在十字架上，我们的旧我，旧的我就已经跟神钉在十字架上，我们就成为一个新造的我了。那我们成为新造我之后，该不该犯罪？还是会。所以我们要时时的警醒，常常的在神面前认罪祷告。那我们在读那个新约的时候，我们有看到保罗他在讲过因信称义，有听过？有啊哈，无听过的圣经爱认真读哦哈。尤其我们都会鼓励先读新约，因信称义。什么叫因信？因信，信靠。信靠的意思就是说，我们相信神会饶恕我们的罪，所以我们在神的面前可以被称为义。什么叫做称义？被什么叫被称为义？就是可以宣告无罪，而且有能力能够遵照他的旨意生活。好，所以接下来两个礼拜哈，下礼拜是龙凯长老哦，龙凯长老。那下个礼拜他要讲的是耶稣拯救世人。好，这样子大家对罪已经有一个了解了。我们在这边，在我们的信仰里面的罪，不完全是法律上的罪。更是因为我们要为了要符合神的心意，我们要时时的警醒来看自己，说我们在哪里不合神的旨意，然后我们时时要来认罪悔改，神就要赦免我们。那我们下个礼拜是耶稣降世拯救世人，在下个礼拜呢就是悔改相信得救恩。在这边我们要来在那两个主题里面，就是要知道说要如何靠主来得胜。好，那我们现在一起低头来祷告。在我们的祷告当中，我们等一下会有连续两个祷告，那大家都眼睛闭起来，第一个祷告我们接第二个祷告，那我们眼睛闭起来，我们先来做一个感谢的祷告。爱我们的父神，你的恩典是无处不在，谢谢你常常借着不同的方式来祝福我们，所以不论在怎样的环境当中，我们都要来数算你的恩典。你是我们生命的创造者，我们愿意将生命的主权交在你的手中，求你来恩待我们，引领我们走更平坦的道路。奉主耶稣基督的名，阿们。好，现在眼睛闭着哈，我们现在来在神的面前，我们要诚实的在神的面前开口来求神赦免我们所犯的罪，包括隐而未现的罪。那有当时要犯的罪，可能感觉讲，咱今仔就得罪什么人？好，这是可能足侪人拢会知影，还是讲咱家己知影。不过有一寡，有一些罪是隐藏在我们的心里的，我们没有办法在别人的面前告诉人家说，我今天做了什么不好的事情。我想每个人多少都会有一些隐而未现的罪，我们没有办法在别人的面前讲出来。但是我们今天要很诚实的在神的面前说，神，求你赦免我，我今天做了什么样的事情，我以前做了什么样的事情，从今天开始我要在神面前宣告，我从现在开始我不要再犯这样子的罪。
你要出声也好，不出声也好，我们开始来在神面前，我们来开始认自己的罪。